Color 成员苏晴自从舞蹈员男朋友李启贤阿毛在去年七月因为 Mira 演唱会事故而严重受伤之后，曾经停工专心照顾男朋友，随后多次亦都胜传苏晴会退团。即使苏晴在年初复工，但是 Color 仍然好难以齐人的形式亮相，而他在刚刚过去的星期一亦都以不舒服为由缺席超级推介榜年度推介2223，令到退团的传闻甚嚣尘上。直至星期三，苏晴就宣布退团消息，亦都表示自从阿毛出事之后，在他心入面亦都留下不能够磨灭的痕迹，令到他没办法完全适应目前的工作，最终决定退出 Color。而 Color 就在下周在 Feel TV 举行记者会，交代苏晴退团和组合的新动向，不过就全程避谈苏晴的心情和合约的问题。我们的队员苏晴做了一个很艰难的决定，就是决定退团离开 Color。 虽然我们跟大家一样都是很不舍得他，但在过去的这段日子里面，我们看到他很努力地尝试去平衡他的各方面，包括重新踏上舞台的生活。我们很希望大家可以给点空间他，重新出发他的生活，好好地过他平静的自在的日子。而我们也知道在这段时间里面是很不容易的，所以我们是会完全尊重苏晴的决定。往后的日子 Color 会七个人继续一起走下去，我们会好像以前一样那么努力，为大家带来更加多美好的创作和演出。一直以来多谢大家的不离不弃，希望大家可以继续支持 Color， 陪着我们走未来的每一步。问到 Vinka 曾经讲过8-1=0的说法，其实当时候8-1=0这个说法是我自己个人很想给一个力量给苏晴，告诉苏晴听我们之后的团歌或者之后的一些新的作品会很想等他回来先做。但是现在他有这个决定，我们一定是要尊重和要接纳。8-1=0，我们现在是归零，所以我们重新出发，